这是小学堂，马上带您来关注哦。过去多年来，台湾跟中国之间，台湾海峡其实我们都会说有台海中线，那大家呢不会互相侵扰。可是呢，近期解放军不断的派军机，穿越了台海中线。那实际上，今天中国的国防部啊，中国的外交官甚至还说了这样的话，说不存在台海中线。那这一番话引发了两岸官员的一个隔空的口水战。好，我们先来带您看看啊，实际上呢，就在昨天，解放军派出了两架运八反潜机，然后呢，就逼近了台湾的防空识别区的南方界限。那国军当然是利用广播来驱离，同时呢，也进行了飞弹追歼。不过这已经是五天内第四度侵扰台湾的空域。那说到了这个海峡中线啊，这个是中国的外交官，好，他怎么说呢？他就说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因此本来就不存在海峡中线。好，那这番说辞呢，我们的外交部长吴钊燮马上就回应了，说，哎，这感觉就很像是中国对香港做的事情哈，就是在摧毁香港的一国两制。同样的这番说辞也摧毁了台海现况。那说到了这个海峡中线，最早是在1950年代，那个时候的美军司令戴维斯，他为了要让两岸之间呢不要随时起冲突，因为他说这个台湾海峡纵深实在太短了，如果引发战争真的很危险，所以呢就定了一条虚拟假想的界限。好，台海中线其实就是一个虚拟界限，但实际上呢，大家不要互相侵扰，好，就维护了台海的和平。那如今中方这样的说辞确实摧毁了台海现况。今天总统蔡英文他特地到澎湖去视察空军天驱部队。那他也说，哎，其实呢，我们不可以让别人在自己的领空耀武扬威。好，不过他在视察澎湖的弟兄姐妹的同时，中国又派了预警机来绕台，这挑衅的意味相当的浓厚。好，那说到了现在，解放军不断的来进行绕台挑衅，我们看看。欧盟国家也正在讨论这件事情，欧盟呢在这两天就跟中国驻欧盟的官员进行了一个辩论。那当中，欧洲的这些议员呢就有说，如果中国对台湾一直采取军事威胁，不断的派出了这些军机，好来进行挑衅，那这似乎不利于欧盟支持一中政策。好，甚至呢还呼吁就是说，哎，中方呢似乎要停手，不要再这样做。那另外我们来看看。美国陆军有一个刊物，最近呢也进行了一个报道，这个报道的主题是如果中国武力犯台，那其中呢有三大项的讨论事项，包括冲突发生的时间轴，还有中国对台湾的经济战，以及美军是否要重返台湾。好，那其中呢说到了冲突的时间轴，就有提到到底解放军什么时候真的会武力犯台呢？实际上以前毛泽东有说过嘛，说如果要解决台湾100年不晚。可是呢现在习近平似乎把犯台，好，统一台湾这件事情当成一个中程目标，好，所以他似乎有加快这个进程。那另外呢，以前都是说啊，我们要统一台湾嘛，可是现在中国似乎也想要用经济战，好，同时来进行，甚至呢就是要以直接的经济打击让我们台湾可以达成统一这样的目标。那另外还有说到，就是说美国呢似乎应该要驻装这个重装部队在台湾，好，第一时刻阻止中共犯台。好，那我们再来看到的是，其实现在解放军他们不止扰台，同一时间他们的军演也是不断上演的，包括21号他们说在黄海、东海进行实弹演练，那24号、25号呢在海南岛也有相关的军演同时进行，而解放军的东部战区也在这两天释放了一个新的影片，这影片呢就用军歌搭配一些官兵训练的画面，那就有说他们要守护祖国寸土，还有一花一草，不会让他们的国人失望，而且他们时刻都准备好要上战场。好，那另外呢，我们就看看前两天其实解放军也发布了一支影片，这个影片是模拟他们的这个战机去轰炸关岛的美军基地。好，那今天川普被问到这个事情，他就说如果中国想要玩游戏，那问题就大条了，他用这样的说法来回应好这个虚拟的影片。不过除此之外呢，其实美军他们同时也在西太平洋进行演习，这是2年一次的勇敢之盾演练，集结了上万名的官兵。那同时呢，也释放出一支影片啊，就是大黄蜂战机从航空母舰升空之后，在空中发射飞弹的一个画面，这是一个空中的视角。不过美中之间的角力战实际上还是不断进行。好，那我们就带您来看看。
死神无人机哦，它这个过去呢，其实大家都觉得说它主要的任务就是进行情搜、侦搜，但是未来它可能会变成战机直接发动攻击，因为他们成功的去实验了，让死神无人机搭载空对空飞弹，它可以火速的集结，然后呢去锁定目标，并且摧毁目标。那不像以前，它可能搜集到数据之后还要传给战机，然后等战机去攻击，它未来可以直接做这样子的攻击的任务。那再来我们看看中方的部分。中方他们则是号称啊，现在第五代战机正在研发，好，正在建造，而第六代战机也将会超车。这个第六代战机还说不能拿西方的标准来比照，好，它这是以中国的目标、中国的标准来看，这是第六代的战机，而且力拼最快2035年就可以亮相，并且还说这第六代战机未来的性能会更好，包括会加入很多的人工智慧，还有它潜身的这个能力也会更加提升。